雪燃起的锋芒，划过黑夜如繁星闪亮。故事的开始像孤独的雾，无法停止却欲盖弥彰。风在嘶吼，浸湿我的灵魂，请带我走，划破四季的沉默。 Everything will say热血沸腾的唱来了，一把长剑划过长空，展现我们侠剑神影，豪气壮军威，豪气壮军威。快看彩虹，拿一个，你为啥要参军？就想让家人过得好点。我爸没文化，家里穷，30多岁才娶上媳妇。我妈身体又不好，生我妹的时候都40多了。说完没多久，她就去世了。我就念到初中毕业，就去参军了。开始是为了混口饭吃，后来在部队里面慢慢的锤炼，结识了一批战友。才对部队有了特殊的感情。你挺舍不得离开那里的吧？不说我了，聊聊你吧。打小就被人当小祖宗一样供养着。哪有？我爷爷在世的时候，我们没分家，我家里有好几个奶奶。那个年代你了解吗？我们都住在一起，但是没有电视里演的那种勾心斗角，我们一大家子很和睦。
其实我的童年除了比你多几个司机几个保姆，其他都一样。我记得我记事的时候，我爸就给我买各种限量版的汽车模型、遥控飞机，还有各种各样没有上市的电子游戏机。我小时候玩的就杂多了，什么滚铁圈、滑橛子、抽鼻猴，还有弹溜溜。哦对啊，还有东北特色小吃，那个冻柿子、冻梨，还有一分钱两块的那个俏皮糖。哦对，还有大馅饺子、锅包肉、猪肉豆腐条，好吃。有机会带你回我老家，咱们坐热炕头上，尝尝最正宗的东北菜。嗯，来，再给我一个。这个点了，快快快，别玩了，咱得赶紧走，不然十二点没法到家了。走走走走。哎，没事，我不聊。待会路上开车了。咱们就得在路上过一宿了。你冷吗？不冷。天怎么说阴就阴了？喂，快点开，别让云追上咱。想得挺美，这里是省道，路本来就不好，现在这个点车又多，再加速就不是兜风了，是玩命了。你怎么不穿？雨下那么大，开车容易出事儿。听话，雨小点再走。非走不可。非走不可。那你载我。载你就载你。还有房间吗？就一个单人间了。哎，帅哥别走，
外面雨这么大，房间都不好订，除了我们这儿，其他宾馆都没有房间了。我们这儿不大不小，也算是个旅游景区，每年这个时候房间都爆满。你们要是不订啊，就很难订到房间。再说金哥还下雨，你们要是不订的话，一会儿就被别人占了。下雨天房间都不好找的呀。我说，要不就在这儿对付一晚。哎，老板还有房吗？还有一个单人间。咱俩住一块儿吧。出示一下身份证吧。大老爷们怕什么呀？这大风大雨的没地儿找啊。你稍等一下，他们两个我看一下要不要订。你们看一下吧，人家俩还不是一对，都打算凑合一宿。你们俩大老爷们有什么好避嫌的呀？多少钱？300。等会儿服务员，他们最后一间是吧？实在不好意思啊。那行吧。就这间吧。好，出示一下身份证吧。如果到最后我还是没有办法接受你妹妹，你还会像现在这样带我出去玩，给我做好吃的，对我这么好吗？你怕吗？怕什么？怕我不像现在这样对你？从小到大除了父母，没人对我这么好过，但我也不会因为这些就委曲求全。我对你好，也不全都是因为我妹妹，还因为什么？这个理由，我以后再告诉你。来啦，阿姨。哟，这不是大雨吗？阿姨多少年没见你了？这么多年没见，您可一点都没变呀。哎呦，这孩子真会说话。来来来，快进来。好嘞。阿姨多少年没见你了，是吧？是啊。哎，喝饮料还是牛奶啊？我随便。啊，好，随便坐啊。好嘞。大姨。哎，姨。来，喝点牛奶吧。好嘞。阿姨，夏耀不在家吗？哦，昨儿一大早就出去了，说是跟一个朋友去兜风。他们去哪儿了，我也没具体问。哎呀，这孩子大了呀，问多了他怕遭麻烦。哎，随便啊，阿姨给你拿点好吃的。竟然以睡觉休息的理由拒绝我，和别人出去玩了。放个风啊！王姐，走没有？走没有？喝吧。再来一会儿，干一会儿。哎呀，哎呀，不这么快！
你们第一次见面，它像只发光的蝴蝶，你无法不看它的脸，却又怕被它发现。你有着渴望被爱，却又无比骄傲的心，所以你暗自祈祷它能够向你靠近。然后你紧张得快要忘了呼吸，然后你彻夜兴奋得不能睡去。 You got love sick, it's love